股友们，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股市人生频道。今天是美东时间7月2号，星期天。首先，祝加拿大和美国的朋友们国庆节愉快。2023年的上半年完美收官了，标普从底部反弹27%，纳指反弹35%。道指也反弹了20%，都进入了牛市。不知道大家的账户怎么样了？我的账户是在去年亏损了18%，但是今年不仅挽回了损失，而且还上涨了60%多。所以要相信，长期来看，持有股票总会大有收益。首先保证我们持有的是最 top 的股票，我今年的全是 AI 股票，还有电动车 Tesla 或者是指数 ETF、QQQ、TQQ、SPY、UPRO 这些。下半年我还是会继续持有这些股票，AI 还会是接下来的增长点和亮点。尽管上半年的股市经历了银行业的暴雷几乎演变成金融风暴，但是最后都挺过来了。关于衰退的言论不绝于耳，但是最近的数据表明，通胀放缓，就业强劲，根本看不到衰退的迹象。如果有，那就是2022年2季度的时候，连续2个季度 GDP 增长为负，这应该符合衰退的定义。但是政府当时是极力否认衰退，因为就业太强劲了。现在政府又推出了拜登经济学，保护中产阶级的利益，自下而上的保护大众的权益，所以也许今年衰退就不会来。上半年美股大涨的原因，基本是在科技股的带动下，标普的7大权重股贡献了大部分的涨幅。有人说股市涨是因为政府又印钱了，但是这一次上半年政府没有给市场注入更多的钱，相反还缩表加息了。推动股市上涨的是公司利润的增长、EPS 的增长、现金流的增长，像苹果、英伟达、微软、Tesla、AMD 等等，这些都是增长显著的。除了大科技股以外，其他的小公司很小的，有的小公司还倒闭了，比如被硅谷银行坑了的那些小公司，这些会给股市的持续上涨形成阻力。股市不可能一直这样的上涨，牛市的回调也是很正常。这张表是历史上标普的收益数据，标记的都是总统选举第三年标普的增长率。我们能看到，自从1970年以来，在选举年的第三年，没有一次标普是下跌的。一般而言，在这一年的涨幅都是最大的，最大的涨幅有1975年的38.46%，1995年的38%和2019年的31%。今年上半年标普已经上涨了27%，按照历史上最大涨幅，全年38%，那么下半年它还有10%的涨幅。但是也只是10%，也不是说下半年再来个27%，所以下半年它有显著的回调是必然的。我们看标普的走势，这是我以前画的，我们说这是一个上升楔形，这两条紫色的线中间的，它是上升楔形，这是下跌的信号。在2月份，它就下跌了。在3月13号底部反弹，这一段时间开始，似乎又在形成一个新的上升楔形。
这个楔形也许可以保持相当长的时间，在这里沿着这条线继续涨，然后再回调。也许它很近的时间，它就会回调了。上面这条紫色的线是一条向上的阻力线，股价运行到这条线，它就会向下掉头。我们看这里，这里，这一点，这一点，这一点都是。在周五这里出现了 MACD 的顶背离，需要再观察看它是否有效，可能它接下来就先回调了。今天看着有回调了，如果回调4320点 0.618 这条线就是它的强支撑位，也许它会回到这条线，也许不会，只要它过一段时间会重新触到上面这条长期上升阻力线，那也不错，说明它还在不断的往上涨，回调也不怕。一般年份在11到12月份是上涨的月份，那么回调的今年只有7、8、9、10，或者说第三季度了。回调的时候，有的朋友说下半年想入股市的，那么回调的时候就可以入市了，还能赶上年底行情。下面我们看几只个股，先看英伟达，都说它已经高估值了，但是它也不一定能跌下去多少啊。上次我们说这个大缺口就是它的天然的屏障，它回调这里会是一个强支撑区，或者它根本就到不到这里。实际上它这次的回调它也没有跌破400这条线，看布林线它还在强势区间，在布林中线之上。看 DMI 它是在这里震荡，这四条线比较接近，多方远大于空方。我们看正 DI 黄线远大于负 DI， 它也跌不下去，就是投资者心理呢，就是大家在观望，就是前一段时间它涨得太快了，它需要在这里休息，觉得它下来会在这里盘整一段时间，当 ADX 黄线上穿 ADXR 蓝线形成金叉的时候，它才会再次上涨。下一个是 Tesla， Tesla 今天大涨，持有特斯拉的朋友们，我们这段时间都赚到了。 Tesla在这里轻松地突破了 0.5 这条线 ,255。它接下来是在会在 0.618 这里 ,291, 这是第二阻力位，也是最强的阻力位。一般的股票它会在 0.618 这条线附近暂停甚至大回调，但是也有特别强势的股票，有重大利好的情况下，它会直接突破这个阻力线。我们看特斯拉今天出现了 MACD 的顶背离，它可能真的会在291下方回调了。上一次我们说在255 0.5 这条线附近，或者它一下要加仓，不知道有没有加仓大家，或者有没有人在这条线一下买入，买入的现在都赚到了。 Tesla 它就是逢低买入长期持有，或者做短线的你逢高卖出。 Tesla 现在还是低估的，上次我们说它的估值是400多，如果要长期存股的话，你频繁的进出股市不一定收益最大，很多股票
你拿不牢，一卖也许就去买别的了，有时候再也买不回来了。特斯拉最近是好事连连，美国汽车工程师协会，特斯拉充电技术即将成为美国的行业标准。数周以来，包括电动车制造商 Rivian、福特、通用等车企均已同意采用特斯拉专有的充电标准，北美充电标准，让客户可以使用美国最大的充电网络。特斯拉已同意从明年开始让沃尔沃汽车的北美车主使用1.2万个特斯拉的快速充电桩。特斯拉这是占领了先机啊！其他的车企要用特斯拉的快速充电桩，那得收费。特斯拉在2季度的交付量与产量齐创新高，华尔街提高了它的目标价。根据莱特定律，随着产量的增加，它的单台成本就会降低，产量每翻一番，Model 3的成本就会降大约15%，成本降了，利润上升，现金流也会上涨。特斯拉除了电动车，它还有其他的产品，比如说 solar panel 储能产品，还有机器人，比如它的擎天柱 Optimus，但是还没有形成产业。它的无人驾驶技术就是一种AI，这些都构成了它的价值估值体系。我们看资讯，价格卷王 Tesla 再降价，但是新势力们不跟了，因为降不动了。我们看 Rivian 今天暴涨13.6%，它就是产量上不去。我有一个朋友是在 Rivian 的下级配套公司做的，据他说 Rivian 产量上不去，那他就没有降价的筹码，它的质量也上不去。但是人家仍然今天大涨，有人是不敢买这种小股票，有的人是做短炒。在短时间内呢，影响股价的因素是市场情绪；在中长期内，影响股价的因素是公司的利润和现金流。最后，我们看苹果，苹果是今年股市上涨的大功臣，它今年是一路跳涨，看这么多缺口，它的股价和市值都创了新高。市值3万亿，简直是富可敌国了。一般来说，创新高的股票不追高。上周五呢，它是跳空高开，这里有个向上的跳空缺口，不要追高。万一它是衰竭性的缺口呢，你追上去就会被套很长时间。虽然长期来说苹果是会解套，但是你也不想一买就被套。再观察它，它是在194涨停了，也就是1.236这个黄金分割线扩散线的位置涨停了。扩散线有时候也很管用，我们不要在压力位下买，要等它站上压力位。或者等它再次回踩压力位的时候再买，长期持有，这是巴菲特的第一大重仓股。他在最大仓位的时候，苹果占的是48%。看资讯，花旗首遇苹果买入评级，目标价240美元。还有，苹果汽车预计2026年上市。苹果虽然缺席了 ChatGPT，但是它早就有 AI 技术的应用。以前的 Siri 语音识别对话就是 AI 应用。我们可以问 iPad "How much is the exchange rate？" 汇率是多少？等等。或者我们说 "Siri, please do this, please do that" 等等。苹果在后乔布斯时代，蒂姆·库克并非只是个
只会做 sales 的 CEO， 就像很多人担忧的那样。我们来看一下苹果的新品，它的 Vision Pro。当我们 Google Vision Pro 的时候， ChatGPT 这里出现了。Vision Pro 是苹果公司生产的混合现实头戴式电子设备，它在2023年6月5号的苹果全球开发者大会上正式发布。它预计于2024年初在美国发售。Vision Pro 它就是一款眼镜，它等于是把电脑转移到了眼镜上。它对近视眼、老花眼都适用。用户可以通过手、眼、声音与它产生互动。它有12个摄像头，能够捕捉眼球的移动。可以看到前方手部的运动，类似于鼠标在电脑上移动。有的人不会抽象，想象不出。但是苹果它就是这么优秀，这在将来都会变成现实。现在的 Vision Pro 卖到4万美金，但是慢慢它会降价，其他比如像 Google 啊，这些也会跟进。其实 Google 它早就有眼镜了。以前伊隆马斯克曾经攻击过这种类似的事物，比如 Meta， 说我们以前小时候我们看电视的时候都被教育成要远离电视机保护眼睛，可是你这个虚拟现实等于是把电视机放到了眼睛上，会觉得怪怪的不舒服。后来 Meta 也放弃了，但是 Vision Pro 是同类产品，它不完全等同于元宇宙。马斯克的那种大神看法也不一定特别对，就像一开始他说 AI 会威胁人类，取代人类，但是后来他自己悄悄地开始了 ChatGPT 的研究。任何的新事物都有一个大众接受的过程，就像刚开始使用无线鼠标的时候，有很多人觉得简直太好用了。同样 Vision Pro 也会让你感觉到它的魅力，我是很期待。你就想现在多赚钱吧，有钱了就可以买一个来享用了。尽管我不是很了解，我不知道它是不是能完全取代 iPad， 比如说我们用 iPad 可以自拍，但是 VR 它能自拍吗？你是不是要把眼镜摘掉拍自己呢？我不知道，如果它不能自拍，这是的硬伤。虽然我不了解，但是我仍然很期待。再回到盯盘，到现在为止，三大股指都已经翻绿了，我们就是观察看标普会不会在这条紫色的长期压力线之下再下来。今年它基本是牛市了，我们看150日均线上穿200日均线且都向上，这就是长期向上趋势。所以不要再听信那些比如说像 Michael Wilson 那样的大空头，他总会说接下来会大崩盘呀，那样不会，今年不会再发生了。接下来的财报季估计会有大波动，做价值投资的或者做投机短炒的，希望大家都赚到钱。如果我有什么好股票，或者你们有什么好股票，也可以向我推荐。今天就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关注和转发，有问题和看法，请留言，咱们下期再见。